2023年了，你还在用着空调1.0时代的产品吗？1分钟告诉你跟上当前家电潮流的空调该怎么选。首先，变频是基础，不仅省电，还能控温精准。因为变频是根据房间温度的变化自动调节压缩机的工作频率，保持室内温度恒定。除此之外，匹数也影响空调的效果。像平时家里安装1.5匹的空调已经足够，但还是要根据家装面积进行选择，记得匹数宁多勿少，不然效果不好且损耗机器。我已经整理好了，你们自己截图。但是这些考量维度只适用于空调1.0时代。如今大众对于舒适度和健康的要求越来越高，选空调就不止这些了，还要兼顾以下方面：舒适度，重要就看空调的风量和风感。像市面上常见的空调，不仅出风口小，冷气扩散还慢，而且空调直吹人很容易生病，舒适度根本得不到保障。而我生活的这台海信12A331就能很好的把这个问题给解决掉。为了解决送风的舒适性，海信空调春风1代打破常规，研发出的大导板能很好的实现防直吹的效果。而今年新出的春风2代全新设计了双导板，可自由调节风向，上下翻转角度最大可达105度，精准扣风可以实现多种模式，适用不同的场景，给人更多的选择。像夏天空调直吹很容易生病，开启天幕风模式，导风板5度上扬，风前吹向房顶再自然下落。房间大的可以开启喷流风，14米的超远送风距离，让房间能够迅速制冷制热。这不马上就要冬天了，没有电暖家里就可以开启地暖风模式，90度垂直地面送风，打破传统空调只吹上半身的弊端。光看硬件还不够，出风感受也是一大重点。有多少人直吹之后浑身不舒服？这款空调可是有仿自然风证书的，出风柔不再是难题。大导风板内侧搭载丘陵纹理，控制左右风向的小导风板也采用了仿生叠翼设计，能够有效打散硬风，一整个就是挡风不挡凉，硬风变软风。有老人和小孩子家庭健康也是选空调很重要的一环。市面上很多空调需要上门清洁，时间长了还容易滋生细菌和病毒。这款空调的抗病毒过滤网可是进行了全面升级，采用了复合抗菌材料。可别小瞧这个滤网，它可是联合中科院研发的，还获得了行业权威认证，真材实料，用着才放心。含氮的负离子深度除菌，从源头净化空气，而且它还有57度高温烘干自清洁，不仅用着安心，还省心，家里的环境健康更有保障了。真正做到净风、净机、净环境3合1。当然，它人性化的设计也是提高你的生活幸福感。光敏传感器可以在关灯后自动熄灭显示屏，风速调为低风速，维持超低运行，适合家里有宝宝和睡眠质量差的人群，让全家拥有精致睡眠。敲黑板，选空调一定要基准控温，出风舒适，健康自洁，还有人性化。做到这些，那买回家直接就是传家宝。现在你会选了吗？